一只小小鸟，我有一只小小鸟。然后呢？你是一个大笨鸟。我有一只小鸟鸟，我有一只小鸟鸟，我有一只小鸟鸟。你是一个大笨鸟。我有一只小鸟鸟。你吃很多蛋跟饭。这次下雨，这次吃饭跟另外一句的另外一句的歌曲啊。对啊，那就可以这样唱吗？可以唱你吃很多蛋跟饭吗？不是，我怎么不行？我唱吃饭的歌好了。哦，好啊，那你唱。我喜欢吃饭，然后呢？你吃很多饭吗？对呀，可是我现在还没长大。吃那么多饭，为什么没长大？你自己看我。怎么样？这样没有长大。你看哦。你看。这样是长大的意思啊。你看。从脚底啊。你看。这样啊。长大啦。不是，我要跟你一样啊。哦，好吧。